台中市积极推展体育运动，培养优秀选手。每年举办的体育嘉年华会也都吸引超过有 1.2 万人参与，已经成为了地方的重要体育盛事。而今年就迈向了第20届，也选在大甲体育场登场，会规划有多元有趣的运动体验跟闯关，以及精彩表演跟摸彩等活动，欢迎市民可以踊跃参与运动健身，让身体更健康。副市长令狐总打奋力一投大大的篮球精准得分，台中市积极推展体育运动来培育优秀选手，每年举办的体育嘉年华会也都吸引超过 1.2 万人参与，已经成为了地方重要的体育盛事，而今年迈向了第20届，选在大甲体育场登场。我们台中市体育嘉年华活动啊，是第20届啊，那我们地点是这个在大甲的这个体育场跟它周边的一些设施，那日期就是这个礼拜六啊，10月22号星期六啊，星期六的这个上午到下午啊。那么在现场我们有这个很多的这个体育的比赛啊，有球类的啊竞赛，那么也有其他一些这个趣味性的这个活动。运动局表示，台中市近年的运动成绩优秀，之前在111年的全民运动会圆满落幕，台中队就展现了超狂实力，创下了4连霸。而台中选手在国内外的大型赛事上也都有优秀表现，再显示了台中市良好的体育风气及运动环境。像是一些太极拳民俗的活动，还有一些亲子的，我们都在这次活动过程当中纳入设计。最重要的是市府29个局处扩大参与跟动员，一起来参加，帮我们向卫生局做一些防疫的宣导。那我们也有像农业局、像文化局、那像新闻局，我们大家业务在这个时间点一起跟大家做互动。那我想这个部分也是透过运动搭起一个平台，让市民跟市府透过运动有更多元的接触。活动将会在22号在大甲体育场登场，当天还有球类竞赛、闯关跟抽奖等活动，而现场有糕饼、好礼市集，欢迎民众一起来参与运动健身，让身体更健康。记者杨宗桓台中采访报道。